螺栓承载的扭矩和预紧力是否满足 ISO 16047标准？螺母的机械和性能要求是否符合 ISO 2320要求？该涂层特性在实际操作中是否满足 VDR 235-203要求？ Schatzanalyse 正是最先进的螺纹紧固件的实验室分析系统。轴向加紧力螺纹摩擦扭矩传感器能精确测量预紧力。扭矩角度传感器用于测量总扭矩和所需的转角。无刷直流电机确保在任意载荷下达到规定的转速。测量和控制系统操纵整个测试程序和记录所有测量结果。智能测试软件 TestExpert 简化了整个操作过程。只需按下控制盒上的启动按钮，系统就可按照预先设置的程序进行测试。通过软件导向，用户可轻松定义测试程序。系统内部已经定义了多个程序模块，可以根据需要调用组合创建新的试验步骤。内置数据库内保存了所有常规的螺纹紧固件尺寸，只需简单鼠标操作就可创建 ISO 16047测试程序。快速转接头能迅速更换加紧力螺纹扭矩传感器上的紧固件。不同规格的螺栓和螺母可以选配不同类型的转接头。试验步骤的执行快捷而有效。装置试验后，只需按下启动按钮，系统启动试验程序，开始执行测试。在一个测试过程中，可以分阶段设置电机转速，可以模拟实际操作中的条件，确定装配特性。测试过程中同步绘制测试曲线，操作人员可以评估紧固过程中紧固件是否达到预期的效果。测量结果和参数经统计计算后，将显示在数据表中。开发和研究部门可获取紧固件特性相关的有用信息。摩擦曲线能显示扭矩和加紧力之间的关系。用户可以通过测试报告向导设计新的报告格式。Schatzanalyse 实验室测试系统可以根据客户的要求进行定制。现场装配使用的拧紧枪可以在 Schatzanalyse 系统上操作，取得最接近实际装配条件的效果。无论是航空领域的最小紧固件，还是风力发电站的大型紧固件，都可以测试，最大扭矩可达15000纳米。自动机械手可以用于大型动力机组中的紧固件的测试，最大扭矩可达2000纳米，还可以在环境箱中测试和分析受热状态下的紧固关系和松脱特性。Schatzanalyse 满足所有国内和国际标准的紧固件测试要求，是真正领先的紧固件测试系统。